哎呀，小芳，啊，今天不冷啊，嗯，来坐着。哎呀，做什么？你自己坐就好了嘛，这脏的要死，坐坐坐，干嘛？一副不开心的样子。你很开心吗？一副不开心的样子，嘴巴嘟那么长，好像我欠你800万一样的。你不止欠我800万，1000万。嗯，欠你1个亿，是吧？你说是就是。嗯，欠你1个亿。跟你说，不要老是说我。我说你什么？我说你姐，叫你姐不要老是说我。我只说你什么？明明是你的错，干嘛要说我的错嘞？我有什么错啊？你背着我去约会啊？你为什么跟谁背着呀？我？有什么会在哪里呀？你看到了吗？看到了呀，在哪里呀？找你找半天找不到。找不到就约会了？嗯，那我还说你跟你前女友联系嘞？切，切！你没跟你前男友联系啊？你还不是跟他联系？我没有前男友。你还没有前男友？谁知道你没有前男友？谁都知道。你姐也知道啊，我也知道你有前女友啊。我又没说我没有，唉，其实来西藏这边不是来旅游的，是来受罪的，是来找烦恼的。不开心，你可以回去啊。就是来找烦恼的。那你觉得烦恼，你可以回去啊。没人绑你在这里。没人绑你在这里吧。反正你呢，对我也是一副不在意的样子，无所谓的样子，是吗？你说是就是，不是就不是。你都说了，你只想怎么搞钱呢？你根本就不在乎那个啥的。我说，你说他妈的，真的是。本来就是你说的呀，你说一心只想搞钱，谈不谈？男朋友无所谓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美哥。今天呢，想跟大家聊一聊一个话题啊，为什么我们男人不能够轻易的原谅女人的背叛呢？是因为啊，背叛实在是太可耻了啊，因为脑海里面会控制不住自己啊，浮现出女人背叛的一个场景，让我们男人啊。感觉在万箭穿心，痛不欲生。你说他怎么能够轻易的原谅你呢？就像你花大钱叫了一个专车，等你上车之后，就发现司机啊一路上还在不停的让其他人上车，你的另一半也成了共享单车。其实你们的爱情呢，你的另一半也成了共享单车，你能接受吗？当一个男人把自己的温柔、宠爱、身心都给了你，你却。因为一时的欢愉，贪图自己而转投别人的怀中，那他的内心是多么的痛苦呀！他真的是痛彻心扉啊，就像一个提醒器一样，时时刻刻，啊，都提醒着你们之间的不堪，甚至，啊，便是你回头讨好这个男人，男人的大脑也会不受控制的去联想到这样的温存，是不是你曾经也给到过其他人？你很清楚，爱情里的世界根本容不下第三个人。当男人付出了全身心的感情来浇灌你这朵花，而你却背着他，把花开在了别人的家里，这种折磨真的是把男人的自尊都踩在脚下。而最糟糕的是，你们之间培养出来的信任感也会荡然无存，他再也不会相信。人性了，哪怕他想假装失忆，当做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，可是心里那道坎呢，永远都跨不过去。所以，不要责怪一个背叛过男人会变得神经兮兮的，他会怀疑你接通的每一个电话，会质疑你
每次晚回家的一个理由。但是这一切的始作俑者不是这个受伤的男人，而是拜你所赐。而我呢，此时此刻正想对受伤的你说，不要拿别人的错觉来惩罚自己。